文章施华现在由文图斯赢球，早已不是什么新闻的新闻。皇马赢球却也早已是不是新闻的新闻。在意甲和西甲的第八轮比赛中，有文豪取八连胜，而皇马已经连续第四场联赛未能收获胜利了。不仅如此，现在的皇马不仅一胜难求，甚至连续五场比赛都未能收获进球。这还是皇马的锋线吗？的确，没有 C 罗的皇马锋线让人笑掉大牙。现在的 C 罗已经熟悉了意甲的节奏，面对乌迪内斯， C 罗打进了自己在意甲的第四个进球，已经来到了射手榜的第四位。当然，本赛季在没有 C 罗或者 C 罗发挥不好的场次中，老夫人依然足够的稳健。 C 罗对于尤文图斯来说是一种补强，但是对于皇马来说， C 罗的离开无异于釜底抽薪。连续五场比赛不进球，皇马一下子从高富帅变成穷屌丝。是的，无论是本泽马还是贝尔，还有马里亚诺和维尼修斯，他们不进球，他们只是足球场上的搬运工。而连续五场比赛不进球已经创造了33年来皇马最差纪录，也许下限还将持续。很显然，皇马的前场没有了 C 罗这样的强力前锋，使得皇马的中场向前输送的炮弹变成了空包弹。关键是没有了 C 罗，皇马无法像以往一样对对方的防线时刻施压。看看现在的 C 罗，在意甲前八轮处于适应阶段的情况下，依然贡献了四个进球和四次助攻。看看现在的皇马锋线，一群孩子等奶吃，群龙无首啊。